大家好，歡迎回到我的頻道。今天要帶給大家一個超級令人興奮的消息，這是一個關於 Roblox 遊戲 99 Nights in the Forest。沒錯，內容全是關於免費兌換碼、免費物品和免費鑽石。那麼，我們就開始吧。首先，打開遊戲99 Nights in the Forest， 然後點擊熒幕上的鑽石圖示，之後向下滾動，你會找到一個叫做兌換碼的選項。你需要在這裡輸入我即將提供的兌換碼，貼上並點擊提交後，鑽石會立即添加到你的賬戶中。現在仔細聽，這些兌換碼不僅能讓你獲得免費鑽石，我稍後還會在影片中分享一些寶石兌換碼，所以千萬不要錯過任何內容，因為每一秒都很重要。在我公布第一個兌換碼之前，我想請大家做3件簡單的事情：點讚這個視頻，訂閱我的頻道，並在下方評論區留下你的 Roblox 用戶名。我會隨機抽取幾位玩家，贈送他們免費鑽石。評論越快，中獎幾率越高。我說真的，各位，現在就把你的遊戲用戶名留在留言區，我會親自查看。如果你夠幸運，就能獲得我送出的鑽石獎勵。還有一件事，影片結尾，我為你準備了一個特別的驚喜，這是一個幾乎無人知曉的秘密代碼，所以一定要看到最後，千萬別錯過。好了，現在進入正題，程式碼，請務必按照我說的輸入，即使一個字母錯誤都會導致代碼無效。仔細觀看，並確保在遊戲中嘗試每個代碼。這些代碼目前有效，但可能很快就會過期，所以請盡快兌換。如果你收到成功提示，恭喜你，你的免費鑽石已經到賬了。別忘了，我每周都會上傳新的程式碼，所以如果你想及時收到更新通知，記得訂閱並開啟通知。今天就到這裡，快去領取你的免費獎勵，盡情享受森林之夜99夜吧！別忘了按讚影片、訂閱頻道，並在下方留下你的 Roblox 用戶名。我們下期再見。